无限火力一直以来都是玩家们非常喜欢的模式。在这个模式中，我们可以体会到许多正常模式体会不到的玩法，许多常规的 AD 战士类英雄。在这里我们也可以出 AP 装来体验机智的秒杀快感。下面小编就为同学们推荐3大 AP 秒杀流战士英雄，祝同学们快乐游戏。唯的一技能有着不错的 AP 加成，只要我们给予它足够的法强，它就可以达到一拳秒人的效果。对于 AP 位来说，挑选符文的时候，可以选择巫术和精密、奥术会心、绝对专注以及焦灼，都能让位的伤害大幅度提高。灵光披风和欢心，一个能增加位的移动速度，一个能增加位的攻击速度。而父系的致命一击可以帮助为成功秒掉对面的残血。科技枪和巫妖之祸可以说是 AP 位的核心装备了。科技枪既能吸血，也能给对方造成减速效果，能让位追着对面揍，而配合上巫妖之祸的被动，位的一拳能造成令人震惊的伤害。对于位来说，他的一技能有超高的 AP 加成，这就意味着想要玩好 AP 位，那么就一定要主点一技能，这样才能一拳打出爆发性的伤害。而 Q 技能能让位有灵活的位移能力，所以技能加点主要是主一副 Q。前期位可以先出小弯刀来增加 AD 输出，同时提供续航。待拥有了一定经济之后，再补足高额的法强，位有着灵活的位移，能够快速贴近对手。他的大招还有着非常稳定的控制，后期配合一技能的3拳，能够快速秒掉一个脆皮，非常暴力。巫术和启迪的组合应该是最适合 AP 日女的。奥术会心和焦灼能增加日女的伤害，灵光披风、迅捷以及行进速率能让日女的移速变快，而海克斯闪现可以说是日女必备的天赋之一了。当对面英雄手长的时候，日女就可以借着海克斯闪现来冲到对面脸上。日女的装备和位相似，前期出走双修卢锡安的科技枪，后续补足大面具增加灼烧伤害。巫妖能够让他在近身时打出高额的普攻伤害，帽子大幅度提升法强，鬼书则是施加重伤，更好的打坦。日女这个英雄从前期开始就属于比较强势了。技能加点方面，我们可以选择主一副 W 无限火力里接近0 CD 的一技能，能让对面被控到吐血。要是对面手长，日女可以依靠海克斯闪现接近对面，一过去之后用科技枪留住对面，这样就能轻松粘着对面打。后期装备成型，日女的一个 R 技能就能打出成吨的伤害。对于脆皮英雄来说，基本上日女一个 R 加 E 就可以血条消失了。无限火力是快节奏的模式，大多数时候玩家在击杀时都是在一瞬间。龙女的一技能伤害本就不低，还有高额的 AP 加成，在无限火力这种短 CD 模式下， AP 龙女的玩法要强于常规的 AD 出装。在无限火力模式里，团战非常频繁，黑暗收割能够快速叠加层速，非常适合龙女。恶意重伤搭配大招的控制，让伤害更足。精密中的欢心增加攻速，弹倒能够造成更多伤害。AP 龙女的装备以大量的法强装为主，鬼书有法穿效果，还能对敌人施加 3S 重伤效果。推棒能够为龙女提供一段位移，让她更加灵活。大面具提升后续的灼烧伤害。中亚沙漏用来保命。大帽提高巨额法强加成。龙女的一技能有着不错的 AP 加成和魔法伤害，还能够远程输出，尤其是在变龙后，伤害非常可观。W 技能有着不错的贴身 AOE 伤害，是 AP 龙女的另一输出技能。